士巴拿啊、铰剪啊、螺丝批啊，印咗喺个袋上面。唔知设计师系咪觉得成个牌子啲嘢太易卖啦？Hello， 大家好，我是 TF。 话说而家就是2023年的7月，各大品牌的正常客户都是买紧春夏系列的作品，有些质素的 VIP 是买紧秋冬系列的作品，更有质素的 VVIP 客人其实是买紧24年春夏系列的作品的啦。今条影片就跟大家看看各大品牌2024年男装春夏系列的设计，喜欢的话记得 like 和订阅我。首先由 LV 集团龙头 Louis Vuitton 讲起，本季度换上一位新的设计师 Pharrell， 本身是一位唱作歌手。 Pharrell 首个时装展推出于法国巴黎最古老的新桥，是包起了整条行车的桥来行 fashion show。 首个设计是将品牌 classic 的棋盘夹翻身，混合了八种颜色，做到好像迷彩那样的图案。采用八种颜色其实是吃着电脑的容量大， IB 八位元可以 save 到八种颜色。话说本人当年都是读电脑出身的，迷彩印花将应用在袋款、鞋款、成衣，还有旅行箱。另外棋盘格的设计换上更多鲜艳的颜色，红色、黄色、绿色、橙色、蓝紫色，还有这个用珍珠做成的棋盘格设计，相信价钱方面都会是更加高级。新的设计就有将这个 LV logo 夹硬加在一个袋里面，成衣都有同样的设计，但本人是不看好的，难怪我成为不到 VVIP 啦。最大的亮点我觉得是这一张图入面那条胎都觉得挺靓。跟住来到 Dior 本季度的 fashion show， 所有的 model 都是升起了，然后再逐个行逐个消失，是采用一个倒叙的手法。本季度的重点就是采用藤格纹。根据刚刚上过的 training 指出，藤格纹的来源就是来自拿破仑三世金色椅子于第一场时装秀期间使用。这个藤格纹拿破仑的椅子。成衣方面就采用这一款材质，叫做 tweed 斜纹软里。网民整体的 comment 就是觉得有点像男装的 Chanel。马鞍包再度加强推出更多丝神奴的元素，我不知道它的原意是想更加亲民啦，定是想更加高级，因为出这些配色这些材质日常是更难用到。 backpack 都有新款，都是运用了斜纹软里的设计，春夏季这样背上身恐怕都会生热痱的。有钱人在冷气生活的。这个新款袋犀利了，好像那些餐厅里面装面包那些袋。另外还有这个新袋款，分别有藤格纹的版本、没有藤格纹的版本，入面有一个新的 Dior logo， 个 O 字就是一个底，前面就得 DIR 三个字母。这个设计都运用在鞋款上面，是一个品牌 Fendi， 它将五金的元素加在一个袋款上面，讲紧是将士巴拿啊、铰剪啊、螺丝批啊印在一个袋上面。不知道设计师是不是觉得整个牌子的东西太易卖了。还有这个新袋款，好似曾相识。没错了，在香港区曾经风魔一时的地图袋。Louis 方面，本季终于都回归一些正气的设计，袋款都是走回简单纯色的路线，包括这个粗身的斜咩袋和一个大的手腕袋。讲到这里，你会发现 LV 集团明显是弱化现在的 monogram 设计，包括 LV monogram、 Dior oblique 和 CD diamond， 还有 Louis 的 monogram 不再存在在新一季的春夏系列里面。跟着来到爱马仕集团，爱马仕本季度有一个双皮带的设计，一粗一幼，深得我这些极简主义者的欢心，都还是走紧松泡泡的路线。袋款方面有这个新的手腕袋和影子包翻兜。在爱马仕入面，高级珠宝系列都是采用影子这个主题，还有这个漏窿的手腕袋，你会看到它是由绳这样打结织出来，你再细心一点看，它的形是非常之挺的，用软的材质织到这么硬身这么挺的形状，其实做工上面是一点都不容易，我估就没什么人 care 这些东西了。另外还有一些摆到明是配货的印花袋款就不多讲了。最后来到 Gucci 集团，夸张的五金配色，包括这一条很粗的腰带，还有这一条粗到我都不知道讲什么好的珍珠颈链，相信都不是路人能够 carry 到的造型。还有潜水主题，包括潜水型的眼镜，一
潜水型的眼镜二，仲有潜水造型的成衣，简直是看到我不知道讲咩好。滑板造型的手袋，仲有真滑板造型的设计。其实早几年爱马仕已经系推出过滑板袋呢一个设计 ，Gucci 呢一个真系拍慢咗几年噶啦。好啦，我哋今日好快讲完各大品牌的2024年设计，大家有冇心水呢？中意嘅话记得 like 同订阅我，我系 TF， 我哋下次再见啦，拜拜。